你都没保养，小心你男友哪天突然嫌弃哦。才不会，好了，不要再讲这个了啦。一群人出发前往海边，第一天就玩得很开心，晚上分配好房间，一同更衣梳洗，还在饭店泡温泉，真的很舒压很享受。姐妹们你一句我一句讨论隔天行程，突然朋友 A 注意到小咪的身体。哎，小咪，我们这么长坦诚相见，怎么之前都没发现你乳晕这么黑呀？嗨，有吗？我都没特别注意过。哈哈，哎，它是整个黑肉底吧？你看胯下也没有野黑色素沉淀。哎，检查一下啊，女生私密处小地方都要保养啊。没有办法粉嫩，至少也不要黑。你都没保养，小心你男友哪天突然嫌弃哦。才不会。好了，不要再讲这个了啦。隔天，小咪反复思考，到底怎么样改善自己的状况？上网查了又查，发现有一款口碑分享很不错的代孕商品。Huckby 淡晕霜，虾红素帮助抗氧化，添加玻尿酸、海洋胶原蛋白、蜂王乳等美容成分，高保湿力，添加白沫，保湿力是玻尿酸 1.6 倍，让保湿直达肌肤里层，渗透至深层肌肤。20种以上天然萃取成分，植萃清爽，六大无添加不刺激，温柔呵护肌肤，不只用于胸部保养，身体多处可使用，容易黑色素沉淀的地方都可以使用哦。过了两个月后，小咪发现自己原本黑色素沉淀的膝盖后面、脚踝、手镯都变得光滑细嫩好多，现在穿比较露的衣服也都很有自信，就连原本在意的乳晕好像也没有这么暗沉了。多亏有 Huckby 淡晕霜，让我整个人更爱自己了。现在要把这个好消息分享给正在看影片的大家。 Huckby 淡晕霜一入定期原价1900元，现在优惠价只要980元， YouTube 影片限定优惠，要买要快哦。